漏尿也就是尿失禁。正常情况下，身体保持健康，具备一定憋尿能力。感觉想要上厕所，有事被耽搁可以忍一忍，不用马上就解决问题，是正常的表现。但如果一咳嗽、大笑时就漏尿，要引起重视了。尿失禁这种情况，许多女性都有，诱发的原因多，要去了解相关应对措施，才能从根本上解决问题。尿失禁多出现在女性、老年人身上，各个年龄阶段的人都可能发生。如果没有找出原因，积极治疗，有可能持续发展。其中女性一咳嗽或者大笑就漏尿，不排除是分娩损伤，分娩过程中子宫脱垂、膀胱膨出都可能让括约肌功能减弱，因此憋不住尿。还有的女性进入绝经期，绝经后卵巢功能下降，雌性激素分泌量减少，会让尿道壁或者盆底肌肉张力减退，后续表现为漏尿。当然，某些手术影响，术后身体恢复情况不佳，有术后的某些并发症也会让女性漏尿。如何改善这种情况？一、对症治疗。想要让女性漏尿情况得到改善，关键是配合治疗，找出病因，科学治疗，能原因了解清楚，治疗才能制定详细且有效的方案。有的人连自己漏尿是怎么一回事都不清楚，病急乱投医，随意处理，有可能病情被延误而越来越严重。其中有的女性要通过药物使用来缓解尿失禁，同时改善器官功能紊乱情况，一段时间规范治疗，尿失禁好转，所出现的其他问题得到解决。二、做凯格尔运动。要改善尿失禁的人，运动量保证充足。有的运动项目可以让括约肌功能增强，提高身体憋尿能力，从而让漏尿情况好转。其中进行盆底肌训练有必要，特别是那些生产后的女性，坐月子期间身体恢复不佳，没有保持好的生活方式，后续可能有漏尿困扰，能多做凯格尔运动。在这项运动进行的过程中，局部肌肉得到锻炼，相关括约肌功能增强，会发现憋尿能力提升，所带来的漏尿困扰从根本上解决了。三、保持好的排尿习惯。养成良好排尿习惯是女性漏尿改善方式。不要喝很多水，过很长时间再去排尿，应该养成规律正确的排尿习惯，在漏尿前能及时把尿液排干净，该困扰也解决了。然后同时配合其他良好习惯养成，才能消除隐患，减少尴尬。有的人明明喝了很多水，但有尿意也没有及时上厕所，容易在后续大笑、咳嗽的时候漏尿。能及时上厕所解决问题，许多的困扰也解决了。好了，今天的内容就分享到这里，欢迎点赞、订阅和转发，我们下期再见。